发时便189句，因现场背着山寨跑 OST 传烧。네제초가시아팬미팅을이제타이페이에서시작을했는데저를보러이렇게와주신만큼저도최선을다하고재밌게즐길생각이니까여러분들도이시간만큼은좋은추억이되었으면좋겠습니다저보러와주셔서감사합니다저도와주셔서감사합니다人气超夯的189公分男神边佑锡因韩剧背着山寨炮成大事演员，8号在台大体育馆连嘎两场见面会，3000名优童也嗨翻啦。还有练其他的中文吗？没有。边佑锡不只对三位幸运粉丝献上超萌飞吻，还打完 cosplay 变身库洛魔法使的小樱巨樱。边佑锡还带来背着山寨跑 OST 串烧，让大家一秒梦回电视剧。油头们剪了影片应援边佑锡，还送上蛋糕让他感动哭哭啦。너무감사하고이기억꼭간직하도록하겠습니다와이니都是有各位胖胖们给他支持。